随着天气越来越热，那胃口也是越来越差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道绝对巴适，能够快速打开你胃口的美食——金汤龙须菜，希望大家喜欢。龙须菜其实就是南瓜苗，也有的地方啊把丝瓜苗叫做龙须菜，那个已经不重要。把龙须菜撕去外面的老皮后，摘成小段，投入大盆中，撒上一点毛毛盐，用清水给它浸泡起来，大概十来分钟。准备辅料，梅林午餐肉准备少许，先切成厚片，再改刀切成小的颗粒后备用。准备一点猪肉，同样的先改小，再剁成肉末后备用。辅料就是姜和大蒜，用刀片把我剁成姜蒜泥。家里面的刀不好用的，回来找我买。我们自己定做的刀具已经上线了，某宝又或者某音搜厨子说菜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松花皮蛋，用刀改小后切成小颗颗。我们今天这个金汤最主要的就是要用到这个海牙咸蛋黄酱，家里面没得的可以点视频下方的链接去买。不仅可以用来烧汤，用来焗小龙虾、皮皮虾、焗芋头、焗南瓜都相当好吃，厨子推荐的东西真的很不错。辅料准备的差不多了，就把泡好的龙须菜给它洗干净，再倒出来沥干水分后备用。起锅烧热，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撒上一点毛毛盐，再勾点食用油进来，那是为了保证菜品的颜色更加翠绿。等锅中水开了，就把南瓜苗倒入锅中，轻轻给它推匀，以保证受热均匀。等锅里面再次沸腾了，就捞出炒好的南瓜苗，控水，重新起锅。烧热后来点花生油，用猪油也可以，快速划散，保持变色。把午餐肉和皮蛋倒入锅中，用小火给它煸炒出香味。下姜蒜面一同炒香。给我准备好的咸蛋黄酱，继续用小火炒香，炒至粉沙。锅中加入高汤，没得高汤的用清水或者开水也可以。大火烧至汤汁浓白，调入盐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面，推匀。把南瓜苗再次回锅，推匀后烧个一到两分钟，烧至入味就差不多可以了。把煮好的南瓜苗连汤带菜一同装入大碗中，稍稍给它垫嘴一下，美味即成。一道汤鲜味美的金汤龙须菜，又叫上汤龙须菜，就煮好了。你学会了没有？我现在给大家简单的尝试一下啊，先喝口这个汤，哇，好鲜哦，我了。这个汤真的好舒服，又鲜又嫩。我儿话就是那道菜，你可以泡两碗米饭，真的。小伙伴们都学会了没有？喜欢的点赞啊，长按点赞3秒才是正确的点赞方式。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就是这样啊，拜拜。